行了行了。哎呦，新娘，新娘，哎呦，啊，今天出去他们吃谷子，我上家帮上忙。那是去给他帮上忙，恁都。哎呀，咋的？不高兴呐？你也想跟他一起啊？你也想到姨家去啊？你想到二姨家去啊？哦哟哦哟！你让我们过去看看月亮啊！看看我走了啊，你个儿在屋里啊，跟妈妈他们在屋里啊，哎呀哎呀！拜拜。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，我确定是你，可你怎记得我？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，可我怎么新娘，哈哈，睡着了，爸爸跑去了，叫我们俩在屋里啊，我的妈，看看我妈，啊，我俩，宝宝醒了，醒了，回来要吃了，都说好了，都说好了，好，我去吐奶粉。喝水水。我记得我们曾是恋人，后来战争妈妈来了。你上战场后就再也没有回来，直到受不你坐这里喂他。好。你以为我去跟你俩抢呐？他把我手往出把我。那我等宝宝吃饱了，我们带他去游泳。好。宝宝，快吃，吃了我们好下去游泳啊。2个月就可以游泳了啊。没有了，我们不会教他，有人帮忙教。给我吃一口，给快我吃一口，来，给我吃一口。走，洗澡去。笑一个，哦对对。在路上，我遇到了一位不惧多年的人，他是如此年轻，站着过肩马尾，露出和你一样的笑。嗨，你好，小雨。宝宝，宝宝，看看，你们认到啊？认到啊。我弄过的。哦，你也弄过的。啊，洗澡洗澡。我给宝宝换成洗澡了。妈妈，这个吃。那个大了，他穿不了。刚穿得了的，我们再来买好吗？好。宝宝，快一会洗澡了。我有的拉臭臭，我闻着一股臭味儿。宝宝第一次洗澡吧？在这里是，这是第3次了，3个啊。哦，跟那俩的进去，他们热了。快来抱抱，快来抱抱。第几次游泳了？这是第一次游泳，第一次。那第一次时间要稍短一点，5分钟左右，不能太长，因为他的体力跟不上。好的，好，让他自由发挥吧。好玩吗？凯凯？他还不老，他还不老哦。不老了，他还这么乖的呀。舒服了。好玩吗？他脚就不在里头等。好玩吗，凯凯？
洗澡好玩是吧？往这里来，往这里来。他还叫你弟才不哭嘞。人小有他就不哭啊，大点的有他就爱哭，习惯了他就不哭，是不是凯凯？好不好玩？就两边个灯，他这才叫自由发挥了。凯凯，你在里面游泳不要拉抽抽了啊，拉抽抽就不好了。凯凯，你拍一个，爸爸你看。你爸爸去给二姨打鼓，收稻谷去了。宝宝笑一个，给爸爸笑一个。来，给爸爸笑一个，笑一个。一次事呢都很安静，这样不能生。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，我确定是你。把你是这位保护主不给他们看。我带来了临界的凯凯，你在干什么？你在做精油SPA吗？给你多按几下，你好几天没有上厕所了换季的衣服可以穿这些了，那边都太厚了。这种款还有这种款也可以穿。这种的可以穿，这个也可以穿，这种不穿。我这也没得，你不能往我这。试一下呀。老公，你试一下。他不要了。老板，我帮我3手多少钱？好的，我看一下条码啊。好。你看早洗好的秒水。来，给爸爸送2个项链，他2个多月可以戴2个大我的呢。好，谢谢。说的好香呀！好，谢谢。客气。你喊奶的呀？喊奶的。我没人没入的跟你。喊婶儿的。哦。你说我背上好像。有时间就带娃娃过来玩嘛。好。对，好了，往这一放，你都行了。你想摸这种饭啊？我上去给菲利他们帮忙。那吃的饭你再上去帮忙啥？我饭吃的人家都做完了。别老还笑。睡觉。睡好。